像我们有老师提到说，以前他们都从来没有，都比较没有听到，就是说关于所谓的共存、共生的问题。对，然后有老师提到说，我们以前都说我们只有一个地球，然后老师有想到说，好像老师的介绍里面没有讲到永续，永续这个东西，以前过去常提嘛，那我们现在比较少提。那所以就也有老师说，其实我们这个地球其实它跟永续其实也是可以连接上的，只是说词汇不同而已。那我个人的想法是，我今天听到有教课就是老师把所有就是对环境教育这个历程，他怎么教的这个历程，他把它 SOP 化。我们以前都从价值观嘛，因为我本身教国文，那我就从价值观下去，这个价值观是怎么样怎么样。可是老师前面提的那个部分就是感动的那个部分。我觉得那个部分很棒，因为如果没有感动，学生听完就听完了，然后他到底知不知道，或是有没有吸收，回去能不能做，能不能执行，就不知道。可是今天有 SOP 之后，我们可以慢慢的一个步骤一个步骤，到最后，学生真的吸收了，我们可以去从这个每一个项目里面去测试，就是学生是不是真的完全了解，然后甚至老师建议说，以后可以去参与一些比赛啦，或是一些征文或什么类似的，类似的。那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我刚听完之后比较慢，然后我觉得这个让我觉得帮助到我以后如果上课在教这个部分的时候，因为我常常分享人类教育，那我会觉得很有帮助。我不要每次都是讲价值观，因为我觉得那个价值观是我自己个人的，不是学生的。我看到的代表学生都看到，我感受的是他们感受的，所以感动很受用。然后我有讲一个就是刚刚老师讲的那个原则跟规定，我也比较喜欢原则，因为我觉得原则就是我给你一个依循的方向，我有这些方向，那你可以在这个方向里面找你觉得最好的。那规定就会真的就很讨厌，对，就是你就只能这么做。我个人是比较不喜欢规定，所以我是那种以前老师会认为我是一个爱我的小孩那种，就是会高管的那种小孩，所以我个人比较推崇原则。谢谢。好，谢谢。这几年不谈是因为我们渐渐意识到一件事情，我们不可能永续，地球不可能。我们按照永续的概念，它永远都有那么多的东西，那么多的好处我们已经渐渐接受这件事情是不太可能的，所以我们最近几年比较强调一个叫做韧性的概念。韧性，有的地方会翻译成恢复能力、恢复力，或者是韧性。那这个东西现在在欧美国家很流行，也已经吹袭到台湾来。那什么叫韧性？什么叫恢复力？它其实就是在讲说，一个环境当它被破坏掉之后，它有没有办法恢复回来？那也就是说，你的破坏只能破坏到某个界限，超过这个界限，它就没有办法复原回来。所以我们考虑的是韧性的问题。那韧性它不是只有说环境而已，还包含一些社会的能力，比如说现在发生了灾难。粮食、水资源都有明显短缺，那你这个社会的体系有没有办法在短时间之内恢复回来？这其实也是环境教育要谈的事情就是我们台湾的社会能力有没有恢复力？我会说，我们都以为美国是一个强国，对不对？可是，在几年前，已经将近快10年美国经历了一个很恐怖的台风，大家知道叫什么名字吗？那造成了什么问题？整个纽澳粮市怎么了？整个纽澳粮市不只是淹没，而且瘫痪了将近多久？我得到的资料是大概瘫痪了至少半年以上，市中心才会部分的正常运作。那这就是美国这个国家它的恢复力。同样，台湾也有经历过类似的事情，比如说88风灾，那我们花了多少时间恢复？所以在面对灾害或是一些人类所造成的一些问题的时候，台湾社会或台湾这块土地的恢复力，是我们现在比较会去讨论的，也是我们需要去跟学生做讨论。OK， 好，接下来有一个影片给大家看一下。我其实上课很喜欢看影片，而不是说我很喜欢看影片，是我喜欢给学生看影片。那这个影片可能有人看过了那如果后面听不到声音的话，请可以打一个。
过的举手。OK， 那为什么放这个影片啊？这个影片讲到人类中心主义的概念啊。OK， 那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我通常在播放这个影片的时候，我会先给学生看一次，然后第二次我会再给他们看一次，会再加上我的一些解释。我跟他说这些动作代表什么意思，因为大部分学生第一次看到他们会干嘛？会笑，会说啊，还是之类的。但是我今天会让他们看到说，他只是把一些人类做的很残忍的事情，把它比较稍微柔和化而已。我也会跟学生说，其实这件事情每天都会发生。然后我会跟学生强调一下那个人的表情，他其实代表了多数的人在做某些事情的时候，我们是带着什么样的心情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当你在吃其他动物的时候，其实你的心情是蛮愉快的，特别是当那个餐点看起来非常的美味可口的时候，或者是当你在享受一些人类的便利的时候，其实我们当然是很 enjoy 啦，很享受啦。可是这背后是什么？渐渐的画面当中会有一些比较不优，就是人类所创造出来一些比较不优雅的画面嘛。好比说，很多人会注意到就是那个脸上会出现猪头啊，然后他们会问说这是什么东西啊？我说那是拿来做绞肉啊，或者是拿来做罐头啊。OK， 这段主要是讲到那个基因改造。其实我个人对这个影片的建议就是，它很忠实的呈现到我们完全是以人类为出发点的时候，我们带来给整个环境或整个地球的状况是什么。而且大部分时候，其实我们是乐在其中的。我们可能，如果我们的思维不改变的话，我们可能很难去看到原来画面是这么的惨。好，那后面他被那个外星人给大家看一下。我最后也会问大家，为什么外星人要来？然后为什么外星人要对这个人做这样的举动？好，就外星人把它裁扁了，然后把它变成一个地垫OK。那我就会请学生反思一下，为什么外星人要做这样的举动？其实外星人只是照着人类对于地球的行为去反映出来而已。好，那有的时候也会给大家看，给学生看一些比较怎么说，有点激情，但是因为台湾这类的影片比较少，所以我们只能大部分都是挑选到英文的，但是一定要找到有翻译 ，OK， 要不然就是要机器翻译，那可能对我电脑出来就会有点困难。I think I speak for the rest of us when I say sorry. 在座有看过这个影片吗？ Sorry we left you with our mess 也有啊 of ，OK。 Sorry that we were too caught up in our own doings. 这个影片是由一个国际上面的一个专门在种树的或者是保护森林的一个联盟，他们所发起的一个影片，他们在宣导不要砍树这件事情。不过像这样子的内容的影片，比较适合在学生他们已经有一定的知识基础之后，就是认知基础之后，你才有办法带到所谓的价值层面的一个讨论。那你在这个影片的时候，你就要完全你就是要跟桌上的台下这些学生要说对不起 ，OK？ 因为我所代表的就是一个比较老一辈的，我们并没有好好的照顾地球上面森林。Which is why I'm so sorry to tell you that we
terrific. At a rate of 40 football fields every minute, that's 50% of all the trees in the world gone in the last 100 years. Why? For this. 不过提醒一下，就是为了避免学生在看影片的时候放空，所以在播稍微时间只要超过5分钟以上的影片，我都会预备一个学习单，他必须要很专注的把那个学习单里面的内容给写完。那最好还是在小组的状态里面进行，因为万一他漏掉一个部分，他可能还可以左右稍微参考一下。所以像这样的影片，其实学生必须要某种程度上要有国际的一些概念，他要知道说孟加拉有所谓的海平面上升的问题，你要知道 Fox News 是哪一个国家的，要不然你在那个学习单里面要有引导语就刚刚说，或者是一些补充资料，让他可能之后再去阅读。只是我会讲像我在带这样的影片的时候，可能就会比较花时间，会影响到我本身课程的进度，所以在台湾就有这个困难，所以除非是我进度有超前，我才有办法去带这样子一个比较深层的一个思考性的一个影片。Because an error does not become a mistake until you refuse to correct it. We can redirect this. How? Let me suggest that if a farmer sees a tree that is unhealthy, they don't look at the branches to diagnose it, they look at the root. So like that farmer, we must look at the root and not to the branches of government, not to the politicians run by corporations. We are the root, we are the foundation, this generation. It is up to us to take care of this planet. It is our only home. We must globally warm our hearts and change the climate of our souls and realize that we are not apart from nature, we are a part of nature. And to betray nature is to betray us. To save nature is to save us. Because whatever you're fighting for, racism or poverty, feminism, gay rights or anything. 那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会建议像这样子字很多的影片，而且概念很多的影片可以看2次。然后第一次不要讲任何话，第二次你就可以开始有一些引导。因为其实他讲的英文讲非常快，所以我其实有时候在看第2次的时候，会把那个声音稍微小一点，然后让学生可以听到，看到字幕，然后可以听到我讲的话。好 ，OK。其实为什么要谈非洲？因为他主要讲的是刚果，刚果是其实这个是一个非常棒的地方。那个国家我不知道有那么穷因为它其实在这个地球上，它是非常资源非常丰富的一个。好，怎么调整？对不起。哇，这样我的梗都让大家看完了。来，因为我今天那个现场的设备的关系，所以只能给大家用 PPT 档关系好，我们接下来谈就是我们在学校里要怎么教环境教育那环境教育它其实早就已经有很多教法，有很多的原则。其中最重要的3件事情，当你在进行环境教育的时候，他会希望你是在环境里面去进行这个教学。比如说你想要谈有关于垃圾回收的问题，那就麻烦请你带别人到垃圾回收场，让他们亲身或者是可以看见那个过程但是如果你不行的时候怎么办？我们都在学校知识教育，我们没有办法学生带着学生往外跑，那你就只能在现场找一些东西。假设你们学校里面是有回收场的话，大部分学校都有。
OK。另外就是要教什么呢？你要教是跟环境有关的事物，好。什么叫跟环境有关的事物？其实小至你们家附近社区发生的事情，大至这个地球正在发生的一些全球性的问题，都是只要是跟环境有关，你都可以教。但是要怎么做选择？你要选择一个学生会有感觉的主题。好 ，OK， 这也是我们近年来的教育不断在谈的，就是你的教学要生活化，你要教学生会有感觉、会有互动，甚至会有共鸣的东西。好。那最终，你这个教学是为了环境而教的，为了环境而教的，好，就并不是为了我们人的利益而教的，而是为了这个环境可以更好。当然，当环境更好的时候，环境品质提升的时候，人的生活当然也会跟着变好啊，好，所以有的学生就会死心眼说，哎，老师，那我为什么要牺牲我自己的好处去拯救这个地球？你就跟他讲说，当你在拯救地球的时候，你也在救你自己啊！但是你要怎么把这样的概念告诉他，就需要我们大家去思考，怎样对这个学生讲会最有效。因为跟不同的学生讲，会有不同的结果。像我在独立研究的时候，只有4个学生，4个学生就4种状态，他一定要这样子，他才听得懂；他也要这样才听得懂。然后他们明明做着一样的事情，一个人明明就有能力可以做好的，他就是不想做。所以你要设法去让他想要做。那这个人，你只要跟他说，哦，我们要做这个，做这个，做这个，他就可以按部就班做完。那个就需要很多的动机，很多的push，很多的鼓励。所以我才说，当我们面对不同学生同一件事情的时候，你就要用不同方式。好，那教学进行当然要先准备啊，我们要备课啊。特别是环境教育，大部分都是采用融入的方式，或是刊入的方式，也就是它并不是整个教学的主体，它只是一个，我也不想讲说它是陪衬，但它就不是整个教学的主轴哈。我们可能是上到一半，想到就是我事先设计好说，我岔出来讲一下环境教育，然后再跑回来这样子。好，那环境教育会有一些问题哈。第一个就是它是一个跨领域的东西，所以有时候我可能会碰到我完全不了解的东西。再来就是，我希望学生是可以经过我这次的教育之后，可以获得什么能力？好，我要去哪里找资源啊？有没有教材啊？有没有现成的啊？还是我要自己生？然后我要什么教学方式会更好呢？最后就是我要考虑到我什么时候才要把这个东西融入到我的教学里面。我可能铺梗铺了很久，就哇！他们今天地震防灾演习，那我可能就临时要想另外一个东西，然后在很无聊的人防灾演习的时候，我可以讲一些跟地震有关的环境教育，可是跟我本来要讲的不一样。好，虽然说我铺梗铺很久了，所以有时候还需要有一些弹性空间。好，那我们首先先来看跨领域的问题这是我自己的经验也是我身边一些超级环境教育老师他们在做的事情。首先他们会，我自己也有一个协同教1-2个我本身是生物老师，那我的化学还 OK， 但是我物理很烂，所以我就想说，我需要找一个理化老师来辅助我一些部分，所以我有个理化的老师是我们很常聊天，他总是可以带给我许多的惊喜比如他前几天跟我讲说，你知道白色的火焰要怎么产生吗？我说白色的火焰，大家知道白色火焰要怎么产生吗？所以当你跟不同的老师合作的时候，你有时候可以得到一些惊喜或者是有些学校很棒，他们会有所谓的社群，教师社群，那就直接把你的问题丢在社群里面去跟大家讨论就是跨领域的时候。那另外一个就是靠自己阅读没事就翻一翻有关于这个领域的东西或这个议题的事情再来就是，其实我们民间有很多的 NGO 团体，他们都很想要进到学校里面去。我不知道你们认识哪一些 NGO 团体？所谓 NGO 团体就是非营利民间的机构那他们通常都是有特定理念，比如说高雄地区比较有名的就是鸟会啦，然后或者是这个湿地联盟有听过这2个举手？没听过有一些OK。
我本身跟湿地联盟的成员互动比较密切。好，那这些 NGO 团体他们里面的一些算是师资的一些人，他们就可以提供你一些帮助，甚至是你这部分不会讲，你请他来帮你讲，也是可以的。这是跨领域的部分的问题。再来就是资源跟教材有一些 NGO 团体没有自编的教材，然后网络上也找得到东西那设施的部分呢，如果学校里面没有的话，就到外面去找。只是你那个教学那个课程可能需要跟其他老师合作一下可能跟两个班级，然后说好，我们刚好在同一个时间时段，我们去参访某个地方，然后我们教一样东西再来就是有一些环境教育是由中央部门或者是地方的一些机构他们自己出版的一些教材再来就是你自编教材，那自编教材就是虽然说我们已经12年国教不过12年国教里面的那个环境教育的部分还没有很明朗，所以再等一等。现在现阶段是可以先参考9年关于重大议题里面谈到环境教育的部分，它里面有很多指标，那你的教学只要可以符合这些指标，差不多就可以达到我们想要做的一些东西。那我自己本身最常使用的资源就是媒体跟网络资源因为特别是一些国外的网站，当然就是要稍微去训练一下自己英文的能力，要不然就是要仰赖所谓的 Google 翻译大师。OK， 好，听得懂意思？好，那我们要教什么呢？就是我自己去整理出来，然后我在教的时候，一定会跟学生的生活有关，而且最好跟他的流行文化有关比如说某部漫画里面的内容有没有可以用在这个环境教育里面的那我甚至看到有一些老师他们会把那个漫画里面的对话内容把它改一下，一个很激动的表情，然后再加上一个文字叙述，稍微去改一下，我觉得是这样，非常有共鸣OK， 另外就是跟社会议题有关的，当然现在的学生他有没有在注意社会的动态不一定，但是你可以强调一下因为这个可能跟他生活有关系另外就是要教跟人类未来有关的事情因为其实环境教育它谈的就是未来，我们不太谈那个就是过去我们做了什么丰功伟业，我们比较期待的是我们未来可以做什么当然未来那个过去还是要谈一谈，过去我们做什么实际是成功的，比如说我们都知道臭氧层破过而且臭氧层实际上也不是真的破了，它只变薄了，那有没有恢复？有耶。臭氧层的厚度是有，就是那个洞，它是稍微有恢复的，并没有以前那么大片所以过去有一些成功的案例，还是可以跟学生谈一谈再来就是你所要教的这个东西跟真实的能力有关然后它必须是涵盖多个领域的，比如说我们现在都讲节能减碳，那节能减碳它绝对不是只是单一个概念可以把它说清楚的因为它可能会牵扯到社会领域，也会牵扯到自然领域，有时候会跟这个那种综合领域有关所以你要把这些东西都合并在一起。最后，你是否能够给予你这个教学结束之后，你是否可以给学生一个正面而且美好的经验？这个我希望大家放在最重要的是，环境教育它其实教完之后，我们给学生不是一个原来我的未来这么的悲惨，那我们不希望给他一个很悲哀的一个未来，我们希望给他一个是很乐观的一个未来。所以我在教的时候，我前面有提到说，我不会有什么威胁恐吓说如果你不这样做会怎样。我希望说，给他一个美好的未来，让他知道说，我们是还有救的，不是没有救的。OK， 好，接下来我要补充一些东西，就是这边比较多是属于专有名词或者是一些比较专业的东西。我自己会教什么？首先我会教生态足迹跟生态承载量这两个概念。什么是生态足迹？在座有人知道什么是生态足迹？我们现在有没有人在喝饮料？我看一下。可是，其实我们现在台湾的那个一些饮料包装上面都写
它有多少的生态足迹啊？所谓的生态足迹，就是当你在生产或者从事某些事情的时候，你消耗了多少自然环境的资源啊？那我们每个人的生态足迹都会有点不一样啊。如果你是一个崇尚自然、不吹冷气，然后住在乡下的一个人，可能你的生态足迹略低，但是也不会低多少。如果你是住在都市里面然后每天使用电脑上网然后开车上班这些，那你的生态足迹可能高一点，但是平均来说，我们的生态足迹都蛮高的。那什么叫生态承载量？就是这个环境是否可以提供足够的资源给你消耗，就叫做承载量。OK， 那这两个概念其实我会建议大家，如果想要了解的话，要自己去把它看更清楚，然后你才有办法教。好，而且你不是教解释名词，你是教实例，实际的例子。好，那接下来是这个依循自然的生活法则，或者讲白了就是简朴的生活。现在都市的人有没有办法过简朴的生活？可能有点困难啊。像昨天没有吹冷气的举手，还真的大有人在。可是我就没办法，因为我就是一个，我如果不吹冷气的话，隔天我的床就是湿的，不是我尿床，是我会流汗啊。但是我开的冷气大约是27到28度之间，我永远都不会低于26度以下。那么，什么叫依循自然的生活法则？其实就是在都市真的很困难打造，但是我们可能在不是都市的环境或者在学校里面，偶尔可以去尝试。自然的生活法则，也就是说，人为的因素越少越好。OK， 比如说自然光，不过现在大部分的教室，像我们现在这间教室不太可能使用自然光来上课那我所在的釜山国中有一些教室是可以的，所以他们是有时候上课是可以不用开灯的因为那个采光很好所以其实跟学校一些设施有关。那我不知道台湾有个很有名的计划叫绿色校园计划，不知道大家知道这个东西吗？有些我们在座有些人的学校可能还是所谓的绿色校园。那它就是其实在一些硬体设施上，它是有做改善的，这是台湾目前比较主流在做的。可是绿色校园其实可以做的很多。那再来就是淡水资源特别要强调有限的淡水资源，因为台湾虽然说水很多可是我们水跑去哪里？其实台湾不会缺水，台湾缺水是被人自己搞出来的，特别是我们的水道。就是不是那个稻米不是说水流过的部分，很多地方都是被水泥控起来的，所以导致那个水体没有办法去补充地下水，所以到那个某些季节的时候，照理说河里面应该还是会有一些水的，可是它会很干掉。几种原因，第一个是上游有那个水坝，然后把石头留在那边，然后那个水坝又淤积，然后它的存的水不够多，然后另外的原因就是因为下游有一些地方它水体没有办法自然的补充，所以到了某些季节会缺水要不然其实台湾本来应该是不会缺水的，而且如果以台湾的森林这么丰富的话，我们其实很难缺水所以淡水资源淡水资源是可以谈很多东西的，可以谈很多东西的。再来，在座都吃生鱼片吗？吃鲔鱼吗？黑鲔鱼。黑鲔鱼肚，真鲜，一个只要3小块，只要现在30块可以吃到3块。来，这个其实我很想跟学生讲，因为台湾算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捕鱼国家。讲几个主要的鱼种像这个鲨鱼，鲨鱼是海里面霸王，但是它在台湾是小小咖，因为台湾是全世界排名第4名的鲨鱼捕捞王国。我们一年杀掉多少只鲨鱼？我是说没有丢回到大海里面的鲨鱼，是有送回到台湾陆地上的鲨鱼。全世界大概有6亿多只被杀掉，那其中有大概30%到30%那个大概20几%，
是在台湾这块土地上面的。当然不是我们吃掉的，有的是送到其他国家去吃的，但是我们要思考一下我们这样捞购的问题，而且可能高雄比较没有家里面学生家里面是还在捞鱼的可是像我自己以前住在屏东的时候，我们有很多的同学家里面都是做捕捞业的，那这个就变成是一个很棒的，你们要捞，你们要靠海生活，那你要用什么方式让你的海不要被捞光呢？另外就是再生能源的未来或者叫替代能源，就是可以替代石油、天然气这些目前主流的能源的一些方式，这个在台湾已经吵了很多年，而且也衍生出很多社会问题。像我们现在台湾主要的发电方式是什么？是火力发电，而且大部分的火力发电厂烧的东西还蛮恐怖的。它不是一般的煤炭，它是焦煤，是一种理化里面有一个所谓的分馏过程。那焦煤是处理最少的，成本最低的，烧起来最没效率的。可是我们一般以上的火力发电厂都是烧那个，最有名的就在彰化那一带。所以前一阵子彰化的县长不是还禁止那个什么焦煤的船进到他们彰化里面去，是云林对不起，还禁止那个继续补充那个让那个火力发电厂没办法运作，然后还杠上那个中央嘛，就是一些新闻事件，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那再生资源或者是替代能源这个议题在台湾已经很多人都在谈，但是我们要教什么？我们在教，比如说我们有太阳能发电，有火力，那个有风力发电，有水力发电，有这些发电方式，大家要注意很重要，要做笔记我们不是要教这个，我们要教的是我们要怎么真实的可以转变到这个状态。那策略是什么？要跟学生讲，因为未来做决策的就是他们。好像再过，如果是国中生的话，再过个7、8年就可以投票了。那他就可以决定要用哪种方式，然后他们可能未来的人的声音可能会比我们的声音还要更大声，所以我们要在趁我们还可以比他们更大声的时候，跟他们说，要这样，要这样，来，再就是一个怎么讲，理念的一个转变资本主义变成绿色消费，然后再永续出现我为什么要做这个层次其实资本主义本身就是以我要赚取越多的利益越多越好。那所谓绿色消费就是我不要赚那么多，我稍微对环境好一点，有一点回馈这样，但是有一点回馈而已。真正的永续跟绿色消费还是有一个落差的那我们要怎么从我们现在台湾大部分还在这里，像是我们最近 GDP 成长。连保一都很困难，对不对？可是如果我们继续是这样的思维的话，我们就继续是资本主义，我们就是去赚钱，而且我们是牺牲一些环境的利益去赚钱。也许有的时候我们会说我是绿色消费可是真正的所谓的环保概念，其实绿色消费仍然是有很多问题的因为绿色消费它这个词里面，它仍然是有什么？消费，那你有没有办法不消费？很难OK。但是我们不要期待我们这一代可以完成做到所谓不消费的阶段，我们可能在下一代可以做到很少的消费。什么叫消费就是你一定要用钱去换东西，可是其实环境就会教到最后，它会怎样？它会希望是以物易物，以服务换物，或者以物换服务，或者是我们两个有一个合作关系，但是我是给你钱，我是给你一些东西，然后你给我这些东西，然后这些都是我没有的，怎么办你们觉得有可能吗？台湾有一些社区是这样子我知道新竹跟苗栗有一些社区，那个社区里面，你去剪头发不用钱，你只要留2根香蕉或者是放1个苹果就可以了。有时候台湾有些事情正在做，那有一些国家做的可能比较快，像不过他们做的快也是有原因，因为他人少像
像是欧洲，像英国有一些城市，有一些乡下的城镇啊，他们整个城镇是没有钱的，啊，他们就完全是过着一种信任的关系，然后以物易物的关系，然后服务换服务的一种互动模式。那这种状态，因为你不需要赚那么多钱嘛，所以你只会去换你要用的东西啊，你不会去消费到太多，也不会去买一些你根本不会用到的东西，或者是你很少用到的东西，因为你可能没有那种生活上的需要。好，另外就是粮食供应的议题啊，在台湾其实我会非常鼓励大家很常跟学生讨论这个，不只是食安问题，像是我都会给大家看一些图。粮食问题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台湾吃的东西啊，你一整个礼拜吃的食物里面，可能有将近60%的食物不是台湾自己生产。特别如果你是喜欢吃面食的人，我们在座你比较常吃面还是比较常吃饭？我要先惭愧一下，就要自首一下，我是比较喜欢吃面。如果有面跟饭的话，我会选择面。可是面的原料是什么？小麦，台湾有生产小麦吗？我知道有些学校在种，还蛮神奇的。但是小麦在台湾生长的状况不太好，因为它需要的是比较温带的环境啊。所以如果你吃那么多的面粉，那这些面粉又不是台湾自己生产的，那它需要花大量的这个资源送到台湾来，啊，当然也要花钱。那更恐怖的是，它还卖比台湾东西便宜的时候，就觉得很奇怪。这完全是全球经济的一种奇怪的地方。好，那我们就回去谈。接下来就是我会教这个重视原住文化，原住文化，当然有包含原住民，因为为什么环境教育叫原住民？我的老师啊，他很常讲个例子，就是说他以前在那个台东代课的时候，那边的校长就跟那个校长这个原住民是阿美族，就跟那个我们老师说。有一种悲哀的事情，就是我小时候我是不穿鞋子的，我可以在山里面奔跑来奔跑去，完全不会脚痛、磨伤这些事情。可是我看我们现在这一辈的阿美族小朋友，每个人都穿着球鞋、运动鞋，跑来跑去，你把鞋子给他脱掉，他就不会跑了。他没有办法用他的脚去感受那个大地的感觉，他觉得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他们的文化正在不只是语言，而是一种感受正在消失啊。那为什么要教这个？因为其实原住民他们有很多的智慧，是长期生活在这块土地上所累积出来的。他可能没有办法用文字去描述，他可能要用口说的方式，但是其中却有很多的非常神奇的生态学原理在里面。他没有学过生态学，可是他懂生态学。像台湾打猎犯不犯法？打猎，你跑到山上，然后把一只动物打死之后，然后把它送下来，会不会被警察罚钱？如果被抓到的话，会。可是打猎本身，它其实是就是人类利用野生动物，其实是有一个范围可以去衡量的，要不然野生动物会太多。因为现在台湾的这些鹿啊、山羌啊这些草食类动物，它们其实没有天敌的。你说熊会吃它们，也很少。你说云豹绝种，所以你知道台湾山上有一些那种野生动物过多的问题，有那个以前可能久久才看到一只山羌或水鹿在那跑来跑去，现在可以看一大群人跑来跑去。另外很有名的例子就是算是台湾奇迹的一部分，大家知道梅花鹿吗？梅花鹿现在住在哪里？住在垦丁，好。那它以前是台湾平原上都有一种动物，可是它现在把它富裕在那个地方，那就产生很多环境问题。第一个，它数量太多，因为没有人去猎它，也没有天敌。当然数量多到某种程度，它会把当地的一些植被、原生的植物吃光啊。我们是要保育，可是梅花鹿却带来一些环境破坏的问题。另外一个很有名的地方是在绿岛，如果大家有去绿岛玩过，会看到绿岛怎么光秃秃的，就是有些草，有些地方是光秃秃的。好，那还要强调地方特色啊。台湾的地方特色有分几种啊，一种是客家文化啊、闽南文化以
及原住民文化，或还有一些是地补族。那我觉得说不同的文化，只要是它在那个地方有生根、有扎根，那我们在环境教育里面都适合去取材。再来是环境伦理观这个是很价值观的问题，也是很主观的问题，所以我比较建议你是用介绍的方式，然后让学生自己去选择他想要什么。最后一个也是我觉得最重要，就是恢复力的概念，或者叫韧性的概念大家回家可以 Google 一下韧性或者是恢复力，去了解一下他所谈及的层面到底有哪些。因为他不是只是讲社会层次或者是环境层次，他甚至会谈到一些文化教育的层次都会谈到，甚至有政治这些的。好，那讲了很多这些东西全部都是议题它都是以议题为导向有的是全球层次的，有的是国家层次的，有的是地方层次的，有的是社区层次的就看你今天想要谈论哪个比较适合。你觉得今天你这个课程比较适合跟学生讨论的层面是哪一个，你就可以从这个地方去着手。好，那我现在就会先谈一些比较有名的全球性议题，比如说全球暖化，这大家都知道，但是要怎么教？不要再教说你的家被海水淹没这件事情，教一些学生现在就可以感受到的事情。那有什么是他们现在可以感受到的？像今年是暖冬嘛，我有个绰号叫做温度计老师因为我的身体只要超过28度以上，我就会流汗，所以学生给我取了个不知道。那我就可以用我自己的例子跟他说，老师因为流汗越简单，就地球越来越热，为什么地球越来越热？让他去思考一下。再来就是有一些社会事件跟我们的全球暖化有关，像今年登革热的议题，登革热为什么跑连台北这么多，甚至连日本都有登革热，怎么回事啊？以前蚊子是比较住在热带地区的一种动物，他们现在开始往亚热带跟温带的比较冷的地方发展，代表说这些地方以前是蚊子不喜欢去的，现在蚊子可以接受这个环境了。当然原因很多，但是你其中一个重要原因也是暖化的问题。还有什么呢？有没有人要提出来的？你觉得暖化可以怎么教？就是学生现在就可以感受到。没关系，我们6个讨论时间。接下来粮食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东西？这是大麦那麦子台湾没有，至少台湾产量很少，所以我们大部分的进口都是来自于澳洲跟巴西有时候巴西有进口，我也是去查这个原来巴西是台湾很重要的一个进口国耶不是，美国也是中国也是，但是巴西也在名声当中，而且巴西最近几年有逐步上升的状况。另外一个很明显在下降是美国美国的进口台湾的食物每年略的降低，主要是因为我们跟其他国家买的量增加了，那整体上我们的进口量还是维持在70%左右或略低于70%。那我就跟学生讲说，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万一哪天台湾很不幸的发生了饥荒，那我们台湾的食物只够我们吃不到1个礼拜，而且万一刚刚好人家不愿意进口给我们的时候，我们就嗝屁，因为我们没有东西可以吃了。那你就是该去思考一下，台湾是不是该自己去种一些东西？而且我们台湾现在有60%以上的农地是废耕或者是休耕状态。当然有一些废耕地跟休耕地是因为它不能种东西，这就带到另外一个环境议题。因为那些土地在台湾经济起飞的时候，全部都被重金属污染，所以将近100年的时间不能种东西，要不然就是整片土都要换掉，那就是很大一笔钱。所以从粮食议题也可以谈到环保，也可以谈到一些土地的问题，或者是甚至可以讲到说，为什么台湾总是一直把一大堆农田征收，然后拿去变成某种科技园区，然后最后那个科技园区也开不起来，变成养蚊子的科技园区，这是一个迷思。为什么不断做这种事情？
它非常大两个问题啊，你把一个地方这样圈起来，然后征收之后完了之后，背后有多少的所谓的黑金，或者是那就是，但是我自己在我的教学里面，我比较不会引导学生去谈论到太政治的东西但是我会让他们思考说，这样子的状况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我们明明有土地可以耕种，我们为什么不要耕种呢？为什么全部都要跟国外买呢？就是我们某种程度上，我们的经济体系也是被这个全球化牵着鼻子走。OK， 另外就是我刚刚有提到的火力发电厂好，那前一阵子很有名的，这几天也没有名，因为他们好了，那为什么水变成这种颜色，我们还会容许这种状况继续发生？那代表台湾的环境问题，环境教育也出了很大的问题。我们很常在讲，我们也在教，可是我们却没有办法阻止这些事情继续发生。所以有时候我会说，我们老师自己要一些行动OK， 就是我们也要让学生看到说，状况严重如果我们没有一些行动的话，那可能还继续这样下去。我总不能等到你长大之后，然后让你再来处理这个问题吧？那到时候就可能不是那么简单的问题了。所以有时候我就觉得，我们老师自己，我们也要一些行动。但是我们不一定是去抗争，但是我们可以有一些联署，或者是一些至少要给政府一些压力的行动然后让他们可以看到说，我们很担心。而且我们觉得这样的事情不能继续下去。好，另外这也是前一阵子很有名的动物，对，石虎，它是目前台湾最大的猫科动物。那它有多重要呢？那我们就可以去谈一谈它的食物链的组成、食物网的组成。那知道说它在台湾环境里面，它其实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它可能会把一些小动物吃掉，它也会控制某一些生物的族群的量。它可能是某种环境品质的指标所以，但是我刚刚讲了，我们要让学生有感觉，让他感动嘛，所以至少要让他看到可爱的一面有趣的一面看小石虎被人抱起来的那种感觉或者是甚至你可以亲自带他去见识一下什么叫石虎如果你有机会的话，它其实石虎跟一只小猫没什么两样它其实就是台湾一种小猫咪只是它跟台湾那种所谓真正的猫咪没有办法有所谓的传宗接代的过程好，相对来说它是比较凶猛的OK， 如果养在家里面，它绝对会把你们家里面所有不是除了人以外的东西都吃掉这样OK， 所以除了议题还是议题那我就开始要去想这些议题到底适合放在什么样的课程里面，像我刚刚讲的这些议题那你们脑袋里有没有想过说，你自己的课程是否适合放哪一个东西？当然，议题不限于我今天所给大家这一些，你有你们自己的议题，你自己所看到或者发现的东西。那你要去思考说，你要怎么把这些东西放到你的课程。我举个例子，当我在讲我们生物里面有在讲一个循环的概念，包含碳的循环、跟氮的循环，还有水循环。那特别讲到碳循环的时候，我就一定会讲全球暖化，因为它们是很容易连接在一起的因为碳循环本身就是空气里面二氧化碳被植物利用之后，然后再转化到我们人身上，然后呢，经过各式各样之后，它又重新回到大气当中。可是现在大气当中的二氧化碳量不断在攀升，为什么？按照地球是一个物质不会增加也不会减少的一个环境来说，除非陨石掉下来，要不然我们地球上的东西，地球形成的时候这么多，后来也这么多。地球上的水从古到今就是那些水，所以我都说我们喝的水是化石水。你喝的那杯水跟以前原始人或恐龙喝的水是一样甚至你可能喝到自己身体排出来的水说不定。那循环的概念给学生之后，就会让他说，地球上的东西就是这么多，为什么大气里面的二氧化碳反而会增加？就代表说我们在把本来储存在某些地方的二氧化碳或是碳，把它又重新丢到大气里面去。那我要用什么方式去减少呢？
全球暖化最好解决办法是什么？不是节能减碳，也不是少开车。它本来是被固定在地底下，对不对？那你要怎么把它重新固定起来？金城老师讲，答案就是种树。植物在生长，特别是年龄比较长的树木，它可能可以活个几千年。那几千年的时间，那些碳就留在它身体里面，不会释放到空气当中。所以全球暖化最好处理的方式就是种树。下次植树节的时候可以参加一下 ，OK？ 好，那我要怎么教？我这边提供一些我看到的或实际使用过的一些教学方式。那他们可能分别适合不同的你要达到的目的。比如说你现在是要太度绝食，那你可能可以来一个学校探险。你安排一个学校里面的一个探险路程，然后每个路程你都会遇到一些小小环境问题，然后让他原来我们制造出这么多垃圾，原来我们制造出这么多废水，OK， 那也可以叫他回家去做一下社区调查，看看他自己的社区有什么问题。通常他自己家里发生的事情，他最有感觉，特别是那些有味道的啦、有声音的啦、噪音啊、废气啊、垃圾啊、废水啊。但是真的，如果场合都没有的话，那你当然可以用一些影片但是影片就需要做非常多的前置的引导，才会让它变成一个有价值的影片。要不然就是你选最好的影片，他看完是没感觉那认知的养成部分可以看一些用阅读的方式就是先丢一个资料下去，然后我们都是学思达，所以就让学生他们阅读这些资料，然后之后再来跟我们做讨论或者是丢一个个案出来，让学生回家去收集资料，然后以小组的形式去进行讨论也可以。但是我自己很喜欢玩游戏学生在家里面已经玩很多游戏了，虽然说是这样，但是他们来到学校还可以让他们玩一下。我会设计那种所谓的就是我在电脑上面，我用 PPT 做一个那个类似大图的东西出来，然后我就设计一个小动画，加上一个小小的程式，我就可以用一个骰子，然后每一组呢，他们在这个里面走的时候，他们都会轮流遇到一些问题。那些问题是需要阅读他们手上的资料才能解决的然后他们就可以一边阅读资料，然后一边解决问题，然后他们要把他们解决的问题记录下来，所以也是属于一个认知上面的一个养成，还没办法到所谓的价值观的建立。那如果真的要到价值澄清的时候呢，小组的讨论，甚至是小组之间的辩论脑力激荡这些方式都是比较适合的 ，OK？ 这部分有没有问题？就是有没有想要提出来？那能力培养，我会最建议就是让他实际去操作，杜威所讲的做中学，才能培养他实务能力，然后让他实际去做一些然后独立研究其实是综合以上之后，最后才能做的事情。不过台湾的教育有一点背道而驰，什么都没做，就叫人人独立研究，然后独立研究的老师都很头痛，怎么办？好，那这些方法有没有哪个部分需要我稍微多做解释的？还是大家平常也有在使用这些方式？角色扮演，角色扮演其实就是准备字卡，那个角色卡，随机发给学生，然后每个人他们都要扮演不同的角色，然后这些就丢问题出来。那不同的人，我会预先在卡片上面说，你所扮演的角色你具有什么样的立场，那你要捍卫这个立场。那你如果捍卫成功，你可以得到积分这样子。所以如果他拿到的是，比如说他拿到的是企业大老板，他就需要考量到他手下有多少人，然后他考量到做这个决定之后，他可以赚多少钱。他可能虽然说会掉成一点点环境的问题，但他现在要捍卫他的身份，所以他就要做坏人。但是一定会有跟他反对的一个人要去跟他有一个激辩。那角色扮演这个部分3年级很适合做，特别是在什么时候呢？会考考完之后，
会考考完之后，其实自然课还是很多节，大部分老师就是只有看电影。那我是觉得可以玩一下啊，以玩的心情去带他们，然后请准备丰厚的奖励。我其实每年都送掉很多钱。我比较喜欢送，就是比如说一些很有价值的小礼物，那虽然说它好像有点行为导向，但是我个人是比较支持认知学派，但是有时候还是用一下行为学派的东西，因为礼物主要不是去说你得到了这个奖品，而是说，你今天做了这些事情之后，其实你是可以得到一些正面的代价。我比较喜欢是建立这样的一个想法。好，有问题吗？那大家需要休息一下吗？因为我后面就要开始跟大家有些讨论，所以大家可能先稍微回复一下我们刚才所讨论一些东西，我们接下来，所以给大家休息5分钟，然后5分钟之后继续。那有问题也欢迎大家在休息的时候来跟我讨论。